姐，还有多久到家呀？4点还等着你给他过生日呢。好，知道了，马上回家。怎么回事？珊珊怎么失灵了？哎，小心！快闪开！我这是要死了吗？原来我生活的这个世界是本言情小说，我的3个弟弟都是书中的反派，我的2弟是手段毒辣的金圈佛子，喜欢书里的女主黎欢雨，处处跟男主作对，最后在男主的设计中破产，失去一切，天良亡魄。我的3弟是怼天怼地的黑红顶流，在综艺里老是针对男主，结果最后被网暴，抑郁症自杀而亡。唉，我的4弟是不学无术的校霸，把男主的学霸弟弟打成了住院，最后进监狱。而我是男主心中早死的白月光，存在的意义就是让男女主产生误会。老天爷，不带这么捉弄人的，这也太狗血了吧！我们才不要做男女主 play 的一环啊！我不是死了吗？这是哪儿啊？2025年，我重生了。哦，重生到了死后的第11年。快点，总裁来了要包场，现在都清客人了。好好的商场说清就清，不愧是小说，总裁总是如此朴实无华又无脑。一定是黎欢雨要来逛街吧？总裁应该是不想让她被打扰的。太好磕了，顾影帝现在一定很后悔，当时2个人的 CP 炒得那么火。哎，期待追妻火葬场啊！黎欢雨，她不是这本小说的女主吗？顾影帝，那应该就是男主顾景川了。他们说的那个无脑霸总，不会是我的好2弟吧？看沈一涵脑子真是被僵尸吃了，打中我客流高峰倾城，难怪最后天良亡魄。全军出击！你好，我们清场了，请您出去一下。总裁来了，那商场经理肯定会接见的，刚好等会他找到2弟。哦，你好，我找你们经理有点急事儿，能帮忙联系一下吗？我帮您联系一下。什么事情？喂，经理你好，请问沈一涵在你旁边吧？让他接电话。这人谁呀？竟敢直呼沈总大名！啊，沈总，有个女的要您接电话，接吗？你是谁？找我什么事？我你姐，我滚！哎，你小子敢挂我电话，皮痒了是吧？快把这女的请走！谁不知道沈总的大姐是沈总不愿提起的禁忌？为了博得沈总的注意，竟敢冒充他姐姐，真是不想活了。沈总，别生气，我已经让保安处理了。这边已经在清场了，你快到了跟我说，我下去接你。谁能想到商场上雷厉风行的沈总，竟然是个舔狗啊！好好的会议，因为黎欢雨要逛街，说不开就不开了。电话都快被公司里的人打了。沈总，黎小姐代言的那个品牌……赵经理，要不你去看看清场？江特助，我做事你放心，估计都快清完了。你接着说。怎么黎小姐这3个字跟个什么关键词似的？总裁一触发就降智了。
这个班上的对我这乳腺是越来越不好。沈总，沈一涵，老子看你是皮痒了！老子看你是皮痒了！姐姐，哭什么？就算没有爸爸妈妈，姐姐一样能把你们照顾好，不会让你们受欺负的啊！听到没？别哭了。你谁啊？哪里冒出来的？好大的胆子，还不快放开我们沈总！滚出去！对啊，滚出去！啊，我吗？那不然呢？赶紧走吧。走。姐姐，赶紧给我倒杯水去！你都不知道我挨个楼层找你，还要躲着保安有多累。哦，对了，现在赶紧立刻给我停止清场，继续开门做生意。姐，真的是你吗？快我说的做去！没错，就是这个熟悉的力道，我姐真回来了。停止清场，继续营业。哎，杨德主，我刚刚好像看到沈总的眼睛红了。你看错了。哦，对，我看错了，我这个眼睛最近老是眼花。姐，你真的是从11年前穿越回来的？对啊，你看我这身衣服，还是当年死的时候。不要说死，不吉利。好，不说。那天我跟顾景川一起去买蛋糕，结果回来的路上刹车失灵，就出了意外。我醒来的时候就在这儿了。我永远忘不了那天。要不是顾景川非要约姐姐一起去蛋糕店，姐姐也不会开车出车祸。哎，好了，过去的事情就不提了。陪我去逛街，我要把这几年没逛的街全部都补回来。我要最新款的手机。刷卡。这台全包起来。刷卡，刷卡，刷卡。花弟弟的钱就是爽。一涵哥哥，我到了，要好多人啊，还没有清场完吗？今天光顾着陪姐姐，差点把欢愉给忘了。今天没清场，我也是陪不了你逛街了，下次吧。怎么了？哦，没什么。这还是总裁第一次没有因为离欢愉立马就走，太好了，是解控，我们有救了。今天没清场，下次吧。刚才还问我到了没，现在就没空了。我愿意陪他逛街，是他的荣幸。要不是为了让顾景川生气吃醋，我看都不会多看他一眼。欢愉姐，我们之前提前联系来偷拍的狗仔是不是？我就不信了，有什么事情比我重要？叶涵哥哥，你是生气了吗？我刚刚在车上睡着了，没看到消息，不是故意不回复你的。谁给你发消息啊？没事，不用管。我没看错吧？总裁竟然连离欢愉的信息都不看了。好，我们马上就来。欢愉姐，狗仔打电话来催了。死舔狗还在我面前拿巧上了。我们走，让狗仔一走。什么东西啊，敢放我鸽子？我走了，一涵哥哥，你忙吧，我就不打扰你了。
我没有生气，只是有点事情，对不起欢愉，我下次再陪你逛。10万块钱，打发叫花子呢？我才不要！只要我不收，沈一涵就会转得更多。这次他必须拿出足够的诚意。这2个选哪个？都好。我弟在这个小说里还真是个舔狗人设，一言不合就转出去10万。冷静，冷静，金弟，金弟，不能打死。喜欢这些你可以都买了。算了，家里还是得有一个勤俭节约的。不买了。ありがとう，沸羊羊さん。什么意思？我也不确定，我只知道沸羊羊喜欢美羊羊，但美羊羊喜欢喜羊羊，所以他大概骂你是舔狗。我怎么可能是舔狗？啊，逛累了，我们回家吧。金圈佛祖抛弃小白花，另寻新欢，明天的热搜头条有了。你买新的别墅了？之前的别墅是给3弟住了吗？那栋别墅被我卖了。啊？姐，我待会儿打电话给3弟，告诉他你回来了。3弟现在在健身吗？不，他在国外看巡回演唱会。啊，那先别告诉他我回来了，省得他连演唱会都不开，直接跑回来找我。等他结束之后吧。啊，也好。老3这个黑红艺人，要是再搞这一出，那粉丝流失更快。小时候3弟最会哄姐姐开心，现在姐姐只有1个仆人，我可以好好表现了。哦，对了，别墅为什么卖了呀？二叔在你走后就把家里的公司抢了，经营不善，濒临破产的时候，他又找到了我，让我去管公司。那时候公司账上1分钱都没有，还欠了不少外债，我没办法。哎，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你看，咱们现在这套别墅也很大呀。早点休息吧，姐姐。你还缺什么让江棠去买？明天我让江棠带你去办身份证。这是我的金卡，你随便刷。来猜，来猜，就是这个霸总弟弟爽。哎，对了，4弟呢？四弟在你去世之后没多久就走丢了，是我没有照顾好他。没事，现在你姐这不回来了吗？肯定能把4弟找回来。你姐多厉害呀！你就把这个心放在肚子里头啊！虽然不知道4弟在哪儿，但梦里4弟把顾景川的学霸弟弟打伤住院，最后被送进监狱。从顾景川的弟弟入手，总能找到4弟吧？我累了，我先上楼休息了。哎，谢总，那个沈一涵又闹绯闻了。他最近就跟鬼上身一样对女人上头。我们对星闪的投资是不是该少些了？这个季度的财报，星闪集团收益下降不少。哎，也不知道谢总是看中了星闪集团的什么东西。自从沈一涵上任之后，一直持续投资，帮他扩大商业版图。这次又是哪位女明星了？这个网上没说，狗仔呢也没拍到正脸，但看背影和侧脸，好像也是个大美女。
是他。一墨，你好厉害，又是第1名。去沈一涵别墅。啊，是。完蛋，睡眠障碍犯了，不是熟悉的家，完全睡不着啊。按照书中剧情的走向，我和你初恋，你现在顾景川和黎欢宇因为一点小糊涂闹分手。黎欢宇为了气顾景川，故意跟二弟走得近，还拍了他投资的电影。顾景川知道这些事情之后，就一直找黎欢宇求复合，但这个黎欢宇现在还端着。本来今天的热搜应该是他们俩的，怎么成了我了呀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不管，反正我和我二弟也就是男女主 play 的一环。我还是出去透透气吧。他真的回来了，这不是梦。可怜的闪闪，你是不是睡眠障碍症又犯了？闪闪，我相信你很快会自己来找我的。姐，你这黑眼圈怎么这么重啊？我这个睡眠障碍症地方的，根本就睡不着。哎，咱们家那个别墅到底被谁买了？能不能问一下买家，把那个别墅卖给咱们呀？我今天就去问问。谢谢姜糖子子。姜糖，昨天微博上的事你知道吗？啊，微博上的事儿，我让姜糖姐别管。姐，我跟欢宇的事儿你都知道了？现在网络这么发达，我想知道这件事情很难吗？我刷10条视频，有7条是关于你和黎欢宇的，剩下3条是关于他和顾景川的。顾景川和黎欢宇他们只是炒 CP， 还是顾景川逼他炒的？他们是假的。黎欢宇这么跟你说的？难怪这个傻弟弟愿意当舔狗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俩以前真谈过？不可能。姐，你别听营销号乱说。沈总，时间不早了，今天还要开昨天没开完的会。好，那姜糖你在家照顾姐姐。姐，我先走了。滚吧。姜糖姐，要不你带我去见我二弟开会吧，我就在后面听着，什么都不干。这不好吧？姜糖姐，求求你！好，我带你去。走。对于这点，我们一定要做好充足的准备。这次的项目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每个人都要把自己的能力发挥到极致，容不得半点。我们今年的目标就是把今年的业绩相当于去年不错再提高100%。我这弟弟真的长大了。昨天的会听说总裁没开完就走了，今天总裁不知道会不会走。那是为了黎欢宇啊！听说清场了一个星闪广场，专门带黎欢宇逛街。沈一涵竟然为了黎欢宇，连工作都不顾了。
开完会我再好好收拾。李焕宇又发消息给总裁了，这次不会又要把他喊走了吧？我听说啊，公司几个元老高层都在准备跳槽，总裁心思根本不在公司运营上。上个季度财报很不好看。果然，小说里一些沈一涵破绽完全是有迹可循。不行，可不能再让这个高仲静跟姐姐告状了。还好，沈一涵还不算没救。好，我们继续。这个月的数据相较于上个月，欢宇从没给我发过语音通话，这次绝对是有急事。喂，欢宇，怎么了？一涵哥哥，我被车撞了，好疼呀！你在哪里？你给我发位置，我马上过去。你快把电动车开走吧，一会儿沈一涵过来，我就说我是被外卖小哥撞了，看人家可怜就不追究，让他走了，这样又能让沈一涵心疼我，又显得我善良，一举两得。这等沈总到了，不就愈合了吧？之前明明对沈一涵爱答不理，现在演技都开始用上了。不过沈一涵那边不会有高人指点，要用欲擒故纵的方法得到黎欢宇的心吧。我还有事，你们继续。秘书回头把会议提要给我。沈一涵，你给我站住！沈一涵，你给我站住！谁呀？他怎么敢直呼总裁的名字？怕是要被扔出去了吧？我靠！他竟然敢扯掉金圈佛子的佛珠！女人中的女人是真性中的私相。当着所有下属的面被驳了面子，就算是姐姐，沈总也会生气的吧？吓死我了！还好姐姐没当着这么多人的面给我一巴掌。死恋人，给我坐回去开会。姐，欢宇他被车撞了。他被车撞了，你去有什么用啊？你是医生啊？不是，这对吗？这人谁呀？大家好，我叫林墨，是你们总裁的姐姐。我弟最近做的一些事情不太明智，还请大家多多包涵。我会拿出200万作为奖金发给大家所有人。如果他要是再胡来，欢迎大家随时 call me。我来干死你！就是这个总裁姐姐爽啊！看年龄确实不像姐姐，但看这个架势绝对是。沈一涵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现在的你已经比姐姐大，为什么还要姐姐来帮你笼络人心？至于这200万嘛，那就从我弟的账户上出。毕竟他姐最近挺穷的，总是被楼上举报投诉，说楼下总是叮当响。是小莫，小莫回来了。什么意思呀？说了过来又玩消失，再晚一点我这伤口都要愈合了。沈总不来了吗？这么好的表现机会他都不珍惜。我怀疑是有别的女人从中作梗。沈总有其他女人了？就是上次拍到的那个沈一涵，还说是他姐姐，我看是情姐姐还差不多。狐狸精！沈总竟然这么渣，那还是算了吧。反正你跟他走得近，就是为了气顾影帝，现在目的都已经达到了。什么算了呀？我才不要算了！去，叫几个我们相熟的狗仔过来。什么狐狸精，敢抢我的人？叫他们来干什么呀？沈一涵没能从公司出来，说明那女的肯定在他旁边。我们现在就去他公司，肯定能堵到他。敢勾引我的舔狗，我一定会让他付出代价。4位股东从小看着姐姐长大，现在应该有很多话要说。姐，你要不跟几位叔叔阿姨叙叙旧，我继续开会。我们走吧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开会。王爷、宋叔、李叔，小莫，你还记得宋叔叔吗？当然记得啦。
李叔也帅了不少呢。还是咱们小莫啊，眼光毒辣呀。沈一涵最近的所作所为让我们很失望。老三还进了娱乐圈，老四也走丢了。原本我对公司都失去希望，没想到小莫还能再回来。让王姨看看，这么长时间没见，都瘦了好多啊！我其实，这位小姐，您对插足李小姐和沈总公然做小三这件事，有什么话要说吗？这位小姐，你对插足李小姐和沈总公然当小三这件事情有什么可说的吗？看你年纪刚成年吧，父母没教过你不要插足别人的感情吗？你是不是已经被沈总包养了？请展开说说。你们这些记者都哪儿来的？都给我出去！怎么敢做还怕被别人说呀？这就是书中女主李欢雨，作者是眼瞎了吧？让这么个小脑发育不完全、大脑完全不发育的蠢货当女主。你说我是沈一涵的小三儿？你别装傻，我劝你识趣点，赶紧离开沈一涵，不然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那你打算怎么对我不客气啊？啊？这里这么多记者，你也不想你做的那些恶心事曝光吧？到时候在京市待不下去了。王姨叔，我好害怕呀！你个小三，我们欢愉姐都来了，你还敢这么嚣张？对呀，整个京市谁不知道沈总宠李小姐入股？你的这些事情如果被沈总知道了，一定会被扫地出门的。沈一涵他敢？知道小莫是什么身份吗？他一个小三，你们这几个老东西还敢给他撑腰？一涵哥哥可是说了，要把股份分给我的，我才是这个集团未来的老板娘，到时候把你们这群蠢货全都给开了。哎呦嘿，就凭你，应该还没这个资格吧？我有没有这个资格，不是你这个小三可以指挥的。你还是想想曝光你以后怎么在京市待下去吧。这位小姐，我想有一个问题，你应该是搞错了。我啊，不是沈一涵的小三儿，我是他的姐，我是他姐。姐姐？你哄谁呢？看着也才20多岁。就是，谁不知道沈总的姐姐11年前就已经去世了？快把这个小三的嘴脸都给我拍下来，今天一定能上热搜第一。你们啊，会为今天的冒犯后悔的。小说里李欢雨身为女主，对顾景琛的感情坚不可摧，按理说她不应该这样。我很好奇一件事情，你不是喜欢顾景川吗？这个女人怎么知道？你别胡说八道，少来管我的事，还是赶紧从沈一涵身边滚开吧你！我劝你快点给李小姐下跪道歉，否则如果沈总来了，天王老子都救不了你。叽里咕噜说什么呢？听不懂。既然你不愿意跪，那我也不介意来帮你。哎，别动他！你好歹是明星，怎么能动手打人啊？你好色敢拦我？没事吧？我动手怎么了？他们敢拍吗？怎么能随便打人啊？真是没有教养。哎呦！你敢打我？怎么，我打出手就要挑日子吗？我现在就发消息给一涵哥哥，等死吧你！好啊，你给沈一涵发消息，我看我怎么个死法。你等着！一涵哥哥，这个女人她动手打我，你快把她赶出京市，我永远都不要再看到她。得罪了欢愉姐，这个贱人死定了。听说你要把我赶出京市，姐，我不敢。姐，我不敢。一涵哥哥，这小贱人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她看着才不过20岁啊！哎，纠正一下，今年刚满18岁。你不是腿受伤了吗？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刚刚给你发好多条消息，你没回，我担心你的安危，我就想着来你的公司找你。我就是问问他你在哪儿，结果他竟然动手打我，我现在脸好疼，腿也好疼。你胡说八道！你这个腿明明是化妆品画的，
根本就没那么严重。我们又不瞎，大家都看到了，是你先挑衅小莫，逼他下跪，然后他才打你的。你别想诬陷小莫。这几个老不死的，怎么就这么维护林墨这个贱人？一涵哥哥，既然大家都说是我的错，那就是我的错了吧？本来就是你的错。啥情况？怎么跟想象中不太一样啊？小莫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李焕宇没有把你怎么样吧？沈总也没把你怎么样吧？我是什么豺狼虎豹吗？我才是受害者好吗？我到底是做了什么，会让大家觉得我会为了一个外人对姐姐不利？我就打了李焕宇一巴掌，手有点疼。那就好。什么叫那就好？打我就很好吗？小莫打你，你从自己身上找原因行不行？你这是受害者有罪论。啥？你说我们受害者有罪论？不是吗？是你打的我好吧？你们都偏心林默，集体欺负我。沈一涵办公室可没有监控，我看你还能说出个什么花来。哎，刚刚那帮记者拍的挺开心的吧？